欢迎来到后盾网，请记住我们的网址：3w.houdunwang.com，免费下载高清版，请登录后盾网论坛。大家好，欢迎收看后盾网视频教程。我们这一堂课接着来讲 Dreamweaver 课程。那么我们来接着讲 Dreamweaver 的模板技术。Dreamweaver 模板技术，我们这堂课来讲一下可选区域。那么什么是可选区域？通过这个字面意义，我们应该能够知道，可选区域就是这一段区域，我们可以选择是否让它进行显示。我们来看一下，现在这是一个最开始的一个很简单的一个页面。那么它有两个表格，第一个表格是一个放置图片的一个表格，第二个我们放了一段文字，北京后盾网。那么我们把第二个表格选中之后，给它增加一个可选区域，然后我们可以设置默认这个区域是否显示。我们现在选随便起一个变量名称，可选，确定。那么这样我们就增加了一个可选区域，我们保存。现在已经有两个模板文件，我先把这个文件夹先删掉。好，我们选择文件保存，因为我们这个 HTML 文件里面已经加入了模板的代码，所以 Dreamweaver 系统自动提示我们保存为模板文件。那么我们可以起一个名字，我现在就默认用 index，然后选择保存，更新链接。更新链接的概念上一堂课已经讲过，更新链接可以保证你这个图片显示正常。是，我们会看到在文件面板中已经增加了一个文件夹 templates， 然后在这个文件夹中存在了一个模板文件，然后系统为我们自动打开了这个模板文件，那么这个模板就创建好了。我们现在看一下什么叫做可选区域。我们现在以这个模板文件基础上建立一个页面，那么它会原样把这个文件，这个模板文件的内容原样复制，原样引用过来。当我们选择修改页面属性的时候，我们会看到刚才我们建立的那个可选的编辑区域在这里已经显示出来了，然后下面显示可选是打上对勾了。假如我把它取消掉，点确定，那么可选区域就消失了，对不对？我们把这个文件存一下，我们存成 B1。 好，我们在浏览器里看一下 F12 刷新。我们在浏览器里会看到只有后盾网这个图片，但是下面那个表格文字北京后盾网就没有了，而在我们的模板文件中它是有的，所以这是一个可选区域，我们可以根据我们的需要是否让这个区域进行显示。我们再建一个文件，文件新建，基于模板选择站点 index，创建。那么我们创建好之后，我们这个文件就以它默认的样子，我们文件保存选择 B2 保存，然后再按 F12。 我们会看到在这个 B2 中第二个表格的内容出现了，而在第一个内容中第二个表格内容没有出现。为什么？因为在第二个表格区域我们定义的是可选，就是说你根据你不同的页面你可以选择它是否用来显示，是否用来显示，就是这样灵活度比较高，你可以选择它是否进行显示。大家看，虽然这两个页面 B1 和 B2 都是针对于 index.dwt 这个模板文件进行创建的，但是因为第二个表格的区域我们指定的是是否进行指定的是一个可选区域，所以我们就可以针对自己的需要在不同的页面
选择它是显示还是不显示。那么这就是一个可选区域，可选区域我们可以创建任意多个可选区域，然后对不同的地方指定它是否是显示还是隐藏。那么好，可选区域我们就没有提供了一个可选区域，还提供了一个可编辑的可选区域。我们来操作一下，先把这个页面清除干净一点，然后我这样的好处就是大家可以针对每一块命令有一个清楚的认识。好，还是这两个表格，还是第一个表格第二表格，是不是？那么我们选择第二表格，把它选择为可编辑的可选区域，可选，默认我是让它隐藏，这次确定。然后我们把这个文件，前面这两个文件，这几个文件都删掉，先关闭掉。不好意思，刚才 Dreamweaver 出现问题，我们重新来操作一遍。我们选择第二个表格，再选择可编辑的可选区域，然后起一个可选，默认是让它隐藏。我们保存，系统提示我们保存为模板，还是采用默认的 index 文件名，保存，更新，一定要选更新。好，这样一个 index.dwt 的模板文件就已经成功创建了。然后我们基于这个模板文件新建一个页面。大家要记住一概念啊， dwt 是一个模板文件，它不会在浏览器中进行显示，它只是辅助于我们显示这个页面的，它只是起到让我们少写代码的作用，少写代码。那么我们可以把模板文件中的一部分内容直接引用过来，你看，直接引用过来，不用再单独插进去，它只起到这样一个作用，它不会显示在浏览器中，它只起到一个辅助的作用。好，现在已经我们创建了一个页面，这个页面是基于 index.dwt 这个模板文件的。因为我们这个可选区域我们默认是让它隐藏的，所以说在我们的页面中它不会出现，对不对？大家看，它不会出现。我们把这个文件保存一下， B1 保存，然后 F12 刷新，我们会看到这个区域默认是隐藏的，没有出现第二个表格，是不是？当我们选择修改模板属性，然后把它显示为显示的时候，那么我们会看到它后面的值改成了真，确定。这样我们这个可选区域就进行了显示。然后我们把这个文件保存，再按 F12 预览，或者直接在这个里面选择预览都可以。我们当我们刷新之后，我们会看到下面进行了显示。因为这个区域啊是可选可编辑区域，所以我们不只是可以控制它的显示和隐藏，我们还可以对它进行编辑，输入内容。大家看，我们可以输入内容，然后摁住 Table 插入一空行，对不对？文件保存，然后 F12 刷新，刷新，我们会看到，你看，我们可以对它进行编辑。那么上面这个可选区域只可以用来控制显示或隐藏，可选可编辑区域我们可以对它进行更细致的编辑操作。比如说我们的网站中有一个广告位，那么我希望这个广告位在首页、列表页和栏目页当中进行显示，而在具体的显示内容的文章页当中我不想显示，那么我们就可以通过控制它的可选区域对它进行显示和隐藏来控制，所以这样也是比较灵活的。
那么根据大家具体的需要，可以进行适合于自己的选择，包括我默认这个可选区域是显示还是隐藏啊等等。那么可选区的概念就是这么样一个概念，我可以控制这个可选区域是显示还是隐藏，我在具体的页面可以对它进行单独的控制。那么我们现在再看一下嵌套模板，嵌套模板。那么嵌套模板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呢？就是我们嵌套模板是在原有的模板基础之上，我们再衍生出来一个模板，这叫嵌套模板。我们来把这些页面先全部关闭，然后根据嵌套模板我们再来创建一下，还是这一个文件。我们先为这一个文件创建一个可选区域，创建一个可选可编辑区域吧，确定，然后文件保存，保存成一个模板，更新链接。好，嵌套模板，嵌套模板刚才已经讲过，是在基础模板之上再衍生出来一个模板。那么基础模板提供的是一个大方向的一个模板，就是这些页面我们要使用基础模板的一个大部分。那么嵌套模板呢，是对基础模板一个更细致的一个编辑，然后产生一个子模板，一个子项。当我们在基础模板中点击创建嵌套模板，这样是不能创建的。我们试一下，有提示，从基础模板是不可以创建嵌套模板，创建嵌套模板必须从模板文件中才可以创建。也就是说，我要在基础模板之上要新建了一个文件，新建一个模板页，然后选择模板文件创建。那么这样我们就创建了一个页面，这个普通的页面它是基于我们的基础模板 index.dwt 这个文件创建的。然后我要在这个文件上创建一个嵌套模板，我们选择创建嵌套模板，然后给它起一个名叫嵌套，保存。那么大家看，在 templates 里面就有了两个模板，一个是基础模板 index， 一个是嵌套模板，对不对？我们文件同时打开了 index.dwt 和嵌套.dwt， 都是 .dwt 的扩展名，那么它们俩都是模板文件。我们在基础模板里面，在这个图片后面打一串一，我们看一下文件保存，系统会提示基于此模板还有文件需要更新吗？嵌套点 .dwt， 我们看到这个提示就应该很清楚了，证明这个嵌套模板呢还是基于这个 index.dwt 这个基础模板之上的。也就是说，基础模板进行修改，那么嵌套模板随机就发生变化。我们点击更新，关闭，会看到嵌套模板中有一个一串一，是不是？也就是再一次证明嵌套模板是 index.dwt 这个基础模板的子项，是它的儿子，是它的子项，是它的衍生品。也就是说，基础模板发生变化，那么嵌套模板也发生变化。那么嵌套模板既然是继承了基础模板的元素，那么嵌套模板它还是一个模板，那么它还有自己的一些模板体系，我们还可以在嵌套模板中插入一些内容。也就是说，嵌套模板它虽然是 index.dwt 的子模板，但是它里面也可以插入模板代码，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我们在它下面再插入一个表格一行一列的表格，我们给它改一下，后盾网版权所有啊，这个版权所有随便打的啊，后盾网视频大家可以没有版权限制。那么好，我们会看到现在我在下面又插入了一个后盾网版权所有2010
我们看一下基础模板。基础模板中没有发生变化，还是后北京后端网，没有下面这一段内容，对不对？我们前面上一堂课讲过，在可编辑区域我们放置的任何内容，那么模板是不会发生改变的，也就是说模板屏蔽掉可编辑区域，是这么样一概念。我们现在在这个纸模板里嵌套这个纸模板放了另一个表格，在这个表格中我们打上了一段代码，对不对？那么我们发现在子模板中，在父模板我们对这代码进行一下更改，在子模板是不会发生变化的，是不会发生变化的，因为这一段是一个可编辑区域。然后我们现在新建一个文件，我们新建这个文件是根据嵌套这个子模板，选择模板中的页站点，然后选择模板创建，我们就根据这个嵌套这个模板创建了一个页面，创建了一个页面，对不对？那么这就是一个嵌套的概念，就是嵌套模板是在父模板的基础之上衍生出来的一个子模板。那么我这个文档，所有文档假如说基于嵌套这个模板创建的话，它自动会有这一段表格后端网版权所有，自动会有这个后端网版权所有，对不对？有这么一个表格它自动会有。那么我现在再创建一个嵌套模板，为巩固一下演示我再创建一个。现在我新建文件基于父模板 index 创建，然后我在它的下面插入一个表格，在编辑区啊，大家记住在编辑区插入一个图片吧，我直接把这个图片拖过来，确定。我们会看到在这个文件中有了一个图片，对不对？那么我希望有一些页面啊，我让它有这些图片。我创建嵌套模板的目的就是让比如说有十页文章，我这五页有这个图片，那么那五页有这些版权文字，所以这就是我创建嵌套模板的作用。那么我们父模板呢，就提供一个大致的轮廓，就是我不管有没有图片，有五页有图片，有五页有版权信息，但是这十页全有这个上面这个后端网的图片。所以说我们这个基础模板呢，就是创建一个大致的一个方向，就是这十页文章都存在的内容。然后我这个子模板呢，要创建一些，比如说这五页有版权信息，那么另五页有这个图片，更细部局部的一些划分。我再重复一下，父模板是对整个网站一个基础的一个创建。比如说上面这个后端网的图片的标志，那么嵌套模板我们可以把它理解为子模板，它是在父模板基础之上创建的，它是针对更细部的一些划分。比如说我一个网站，它可能有文章页专门是放文章的，然后有图片专门是放图片的，对不对？那么图片页和文章页它顶部都要有这个网站的标志，对不对？这是固定的，所以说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页面，把这个标志的页面放到一个基础的模板，基础模板中。然后图片页它可能有一些图片的，针对图片的内容，我们可以把这图片页单独做一个纸的模板，也就是叫嵌套模板。然后文章页呢，它可能也有一些适合于文章的一些内容，然后把文章页单独做一个纸的模板，单独做一个嵌套模板，是这么样一个概念。如果你的文章页又要往细了划分，比如说我文章页里面有行业新闻，我想用蓝色调，那么还有这个技术交流，我想用深灰色，那么你还可以再新建两个嵌套模板，这都是可以的。
也就是说这个基础模板大的模板呢，它指定一个大的方向，然后我们那个嵌套小模板呢，然后再指定一些不同的一些一个风格。比如说我再举一下这个嵌套模板的一个概念，比如说像我们一个公司要订员工服，那么我们订员工的衬衫，订员工衬衫的时候我们肯定要有大方向，比如说这员工衬衫是什么料子的，然后是哪个厂家的，什么品牌的，肯定有大方向，那么这是一个大的方向，就相当于我们的基础模板。然后我们根据这个衬衫要分类，比如说男员工我们要穿一些蓝色的衬衫，然后领的是什么样的，扣是什么样的，那么女员工我们要穿粉色的衬衫，然后其他一些比如说兜是什么样的啦，然后衣角是一个圆角啊，是怎么样的，这样我们就对这一个衬衫又进行了一个细部的细分。那么男员工的衬衫和女员工的衬衫就相当于我们的嵌套模板子模板，是这么样一个概念。然后他们同时，男员工衬衫和女员工衬衫同时继承了我们这个员工服这个衬衫的特性、品牌、服装料子，对不对？只不过他们更细分化了一下，更细分了，划分成了男员工和女员工的不同款式的衬衫，是这么样一个概念。那么我们在做网站的时候，大家可以考虑使用这种嵌套模板。那么如果觉得嵌套模板比较麻烦，或者调起来比较麻烦的话，那么也可以多建几个模板。比如说我男员工，我也不做一个基础的模板了，我男员工我就一个模板，我男员工就是一个模板，然后女员工就是一个模板。那么我发送厂家的时候，我就男员工也写上我是什么品牌、什么料子、什么款式、什么什么样，女员工也写上什么品牌、什么样，那么发过去也一样。也就是说，你可以再有一个基础的模板，你也可以，然后不同的你独立做一个模板。比如说，我虽然这个一个网站，它整个网站头部都有标志，然后它分为新闻类和图片类，那么我可以建一个图片类的模板、新闻类的模板，对不对？我就不用建一个基础模板了，我单独建，我每一个模板里我单独放一个 logo 也可以，这样也可以。那么这就是嵌套模板。然后我们再讲一个概念，大家看我们现在这个3呢和4，我们应用了模板。比如说我们这一个网站里面有10-20个页面，然后有3-5个模板。那么如果10-20个页面你有3-5个模板的话，那这个模板这个规划就不对了，肯定是不对了。假如说我们有20个页面，有3-5个模板，那么我修改完一段时间之后，我网站上传上去了，但是过了3天5天之后，或者过了1个月，我现在想改这个网站，我打开这个页面之后，我不知道这个页面调用的是哪个模板了，对不对？会有这样的情况。这时候怎么办呢？很简单，DreamWeaver为我们提供了一功能，修改模板，打开附加模板，它就会自动匹配到那个模板。比如说我们再打开这个-3这个文件，贴面文件，修改模板，打开附加模板，它自动就会匹配到嵌套.dwt 这个模板。那么这也是一个查找引用模板的一个方式。那么还有，大家看现在这个-3这个文件，它里面有很多模板的代码，有一堆。我现在就想不想要这个模板这个文件继承到任何模板了，我想把模板代码都提出来，我们不用一个修改，不用，加上修改不了，我们只要选择修改模板，从模板中分离，大家看模板代码全部消失，我们就可以进行任意的编辑。这种情况下，比如说我们一个页面，那么这一个页面我要对它有多方面的调整，但是模板已经限制了我只有在可编辑区域进行编辑，那么其他地方我也想更改，比如说这个标志，
那么这只有这一页，我这个标志我不想用这个蓝色的，我想换成红色的，对不对？那么我们就可以把这一页从模板中分离，把它独立出来，单独修改，做成一个单页面的形式。那么是这样的。我们再来看一下模板文件的修改。那么模板它也是一个文件，跟我们平常看到的文件是一样的。比如说我们看到自己照片这个文件啊，看到自己的写的日记这个文件啊，我看到任何游戏的文件啊，它只是一个存在电脑中的文件。那么这个文件修改呢，大家千万不要在文件夹 Windows 资源管理器中进行修改，不要在那里进行修改。虽然在那里修改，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模板文件进行改名，比如说现在这是个文件嵌套.dwt， 我们可以在电脑中找到这个文件。我们打开电脑的文件夹，会在 Templates 里面，我们可以很容易找到这个嵌套这个文件 dwt 文件，对不对？但是我们在这样这里修改，我们比如说修改一下回来，我们再在这个 HTML 文件中修改模板，查找它的所依据的模板文件，它会告诉我没有找到 dw 这个嵌套点 dwt 文件，就是我证明我这个嵌套这个 dwt 文件啊没有了。这就是你用资源管理器进行修改时候的一个问题，就是你没有通过 Dreamweaver 进行修改，那么你修改的过程，比如说用网页文件都互相之间都有关联的，任何一个文件互相之间都有关联的，那么你通过资源管理器修改了，只是把这个文件名改了，那么它们的关联文件互相找不着，断链了，所以不要在资源管理器中进行修改。我们再改回来，我们看现在我们查找附加模板可以找到。那么我们怎么样改呢？两种方式，但是这两种方式都是在 Dreamweaver 中进行改。第一种，我们可以通过文件找到这个文件，在 Templates 嵌套里面，我们点它一下变成了深蓝色反白，再点击变成了输入框，可以这时候可以随便改名，但是记住扩展名不要改啊，改完扩展名它就不是一个模板了。回车之后，它会提示有这么一个文件应用了这个模板，你要更新这个链接吗？就它们之间有一个关联，那肯定要更新呢，不更新这个文件找不到这个模板文件，那么这些模板元素它就用不了了，是不是啊？肯定要更新。目前我们只有一个，那你一个网站可能有几十几百上千，是不是？那么我们肯定是要更新，一个文件更新就很快了。更新好之后，我们再修改模板，打开附加模板，你看完全可以找到嵌套 1.dwt， 对不对？刚才用资源管理器的修改的时候就找不到，是不是？现在就完全可以找到。所以说修改文件名啊，修改怎么怎么样啊，在 Dreamweaver 中进行，用 Dreamweaver 它有个站点管理体系，它可以把每一个文件的互相关联链接的关联都有一个记录，我们修改另一个时候，假如其他地方对它进行有引用的话，那么它会提示更新，我们只要点一下鼠标的时候，那么你整个网站就不会乱，是这样的。那么我们可以在文件中进行更新，也可以通过资源就是一些网站的一些图片的 flash 啊，这些一些资源，我们可以找到模板，在这里也可以替它进行更改。比如说我现在刷新一下，刷新一下是这是正确的，我们给它改成2，也提示更新。我们再找它的模板附加模板，你看就很正确的找到了，链接之间没有断，你这网站就是没有出问题。所以修改文件名什么的要在 Dreamweaver 中进行修改，不要在资源管理器中进行修改。那么关于模板与文件之间的更新，前两课已经讲过，我们可以选择更新当前页，你只对当前页的内容进行更新。比如说我这个当前页
当前页和模板某些地方模板有了一些修改，但是我当前页没有及时反映出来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选择模板更新当前页，让这个当前这个 HTML 文件完完全全的把它的引用这个模板内容调过来。因为我们的模板就是服务 HTML 页面的，对不对？模板有什么，我们这个 HTML 页面就应该调过来，就要给它弄过来，对不对？如果他们不同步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选择更新当前页了，是不是？就像我们手机里面的通讯记录啊，和我们一般我们都会在电脑里备一份，一般手机都有这一功能，同步信息啊，把手机的信息和电脑的信息要同步，对不对？然后比如说我手机丢了，那么我电脑里还有一份，是不是？那么这模板也是，如果他们某一时刻显示的不一样，比如说这个标志，我这块在模板中这个标志存在，但是在引用的时候标志不存在的时候，那么可能就是你没有同步，或者它提示更新的时候你没有更新，这个时候不要紧，只要选择更新当前页就可以了。那么如果你要更新所有页面的话，那就要选更新页面，它会在整站中进行更新就可以了，这样就不会有问题。那么好，这是模板的一概念。那么我们后期会针对这个 Dreamweaver 模板进行一个文件一个小网站的一个实例的演示。那么我们会下一堂课会继续讲 Dreamweaver 的使用，因为你要通过 Dreamweaver 创建一个网站，它不只是应用这一个模板来进行创建的，对不对？它不会只是应用这一个模板，我们还牵扯到很多知识，比如说 CSS 啊，然后一些其他的一些属性和命令的使用。所以说我们先把 Dreamweaver 整个了解透，然后我们再一步步来，比如说拿 Dreamweaver 创建一个模板引擎，创建一个页面，然后我们自己通过结合PHP 啊，或者一些主流的 CMS 啊，然后创建一个页面，然后在 Dreamweaver 的一些技巧上进行一些讨论。那么好，这一堂课先讲到这里，大家下课之后然后认真把视频看一下，然后不会的地方还是到后盾网论坛提交。感谢大家收看，再见。后盾网提供免费视频分享，如果在学习中遇到问题，请到后盾网官方论坛进行交流，也可以登录后盾官方 QQ 群，同时后盾网论坛提供高清版下载。